你有 follow 我的 Instagram 或者是粉丝团的话，就会知道我前阵子有收到 Giorgio Armani 邀请去北京参加他们的红丝绒气垫上市记者会。那时候品牌就有邀请我说，希望我可以发一支关于红丝绒气垫的影片到 YouTube 频道上。但是我想说，网络上其实已经很多关于它的不管是实测啊，或者是使用心得，我就不知道哪来的评比控发作，想说不然我来发一个他们家的底妆评比影片好了。因为我知道很多人可能想入手他们家的底妆，但是不知道该从哪里下手，或者是你可能去柜上不好意思，就是一个一个去跟柜姐试用。那这支评比影片呢，就挑选他们家比较热门的4款粉底，包含3款粉底液跟1款气垫粉饼，然后帮大家做保湿度、遮瑕度、持久度还有光泽度的评分。然后当然也会有就是推荐适合的肤质给大家。希望大家看完这支影片之后，可以更了解哦，我该从哪一款粉底来做入门。OK， 那我们就开始吧。首先，第一款要分享的是极段丝柔粉底精华。那今天分享的4款底妆啊，全部都是6个颜色可以选择，所以我后面就不会重复。但是我每个都会讲我使用的色号。这款我用的是3号，然后它的防晒系数有 SPF 15。那其实这瓶粉底精华是我人生中第一瓶 Giorgio Armani 的粉底。这瓶是我当初自己买的，我记得那时候我刚领到薪水啊，然后我就冲去买它，因为我物色它很久了。结果一用呢，就是它果然没有让我失望，真的非常喜欢它的妆感。然后我在2015年吧，那时候我有把它评为我的爱用粉底中，到现在我还是很喜欢它。那它的外形呢，做的是这种雾面玻璃质地，上面是滴管状的设计，所以非常好控制用量。那这款粉底精华的产品特色，其实它是市面上第1瓶粉底精华，就是它主打不加水、不加粉体，它是改用植萃精华成分去取代，所以你在用的时候，你会感觉到它其实不太像我们印象中的粉底液，它的质地非常的水，但是呢，它很特别，是它上起来的妆感是属于微光陶瓷肌，它是比较微雾感的。那如果你们有注意到他们家的一些广告，或者是你有比较过他们家的底妆，其实 Giorgio Armani 很特别，是它每一款底妆都是用高级定制服的布料去发想，因为他们毕竟是精品品牌出来嘛。那像这款它就是用顶级雨浣纱的这个概念去做这款底妆，然后希望打造是轻薄，但是又是有点微雾感的那种妆感。好，那在保湿度的部分呢，这款会给它中等偏上一点点的分数，因为我觉得它基本上是属于植萃精华粉底，然后它粉底其实也还蛮水的，所以基本保湿力够。但是因为它上起来妆感是比较偏微雾面，所以如果你真的是超级干的肌肤话，务必要做好妆前保湿，或者是建议你可以在夏天的时候再使用。那再来第2个遮瑕度的部分呢，这款遮瑕力呢，我觉得比较普通，就是中等的水准，因为它其实是主打偏薄透妆感嘛，所以它并不会有超级强的遮瑕力。那我觉得会比较适合本身肤况比较好，或者是你追求轻薄妆感，但是你有其他瑕疵的话，你要另外搭配遮瑕品来做局部遮瑕。不过我个人还蛮喜欢它那种上起来微微柔焦的效果，就是均匀肤色的效果很好。那再来第3个持妆度的部分呢，我觉得它因为是主打那种高服帖妆感，很棒的是用手去指腹去上妆，它也可以很服帖，所以我觉得它的持妆度，我个人给它还不错的分数。但是如果你是属于譬如说 T 字部位真的很容易出油的人呢，还是记得就是在局部去做定妆的动作，它可以维持更长的持妆时间。至于适合肤质的部分呢，我会建议中性肌到混合肌的人使用。如果你是干肌的话呢，你们可以参考他们同一个系列的极段光样粉底，就是比较光泽面的，那它的保湿度就会更优秀。那如果你是那种大油肌的话，这款我会比较建议在秋冬使用。那整体来说呢，我觉得它特别值得推荐的优点是它的服帖度真的非常的好，然后它的粉体因为它很水，所以它延展性够到它。其实我觉得它用量还蛮省的，就是你每次可能滴个几滴，你的全脸上妆就可以上完。像我这瓶用好久，它还有1/3的用量，你就知道它有多省。那缺点的话呢，就是它这个滴管会稍微容易沾一些粉体或是指纹，所以你用的时候这边时间久比较容易有一些使用痕迹。接下来第2款要分享的是完美丝绒水慕斯粉底，那这款粉底还蛮新的，是今年3月才刚上市，然后它防晒系数有做到 SPF 25，那我用的色号是4号。其实它这款偏浅，所以我后来试大概3.5到4都比较适合我，但是4又有一点点
比我肤色深一点点，所以如果你跟我肤色差不多的话，你就是可以这2个色号去做选择。外形的部分呢，它一样是雾面玻璃的瓶身，但是它比较特别的是，同样类型包装的粉底中啊，它的这个 logo 换成了红色，所以会有一个小亮点的感觉。那里面是做这样按压头。那这款产品的特色其实有主打3个，第一个就是超持妆，它是主打你可以长时间抗油抗汗，然后第2个是零瑕疵，就是它上起来是属于比较无瑕，然后柔焦妆感的感觉，就是主打高遮瑕度。再来第3个是超服帖，因为它的粉体非常的小，所以你上起来妆感是可以非常细致服帖，但是又不会黏腻的。其实跟它产品名称一样，就是丝绒的感觉。然后我觉得要说的话就是丝绒微雾感吧，因为它其实是以顶级丝绒布去做发想，所以它整体来说上起来妆感就是也是比较偏雾面的，但是刚刚的是比较是纱的那种雾面，然后这个是比较绒布的那种雾面，你们可以去想象一下这个材质上的差异性这样子。至于保湿度的部分呢，我觉得它算是中等吧。如果你是偏干肌的话，这款使用前妆前保湿一定要做好，甚至你要搭配保湿款的妆前乳。那我自己用的时候，我觉得它刚上妆其实会有一点点干，但是它很神奇是你时间拉长，它的妆会慢慢吃进去，就会越来越服帖，就不会有刚上妆那种比较干的感觉。在第2个遮瑕度的部分呢，我觉得它算是还蛮优秀的，就是它可以去叠盖来增加它的遮瑕力，像一般基本的肤色不均、暗沉或者是小斑点，它都可以遮得住。但是呢，如果你真的是那种超重黑眼圈，就是不要指望它可以把黑眼圈完全遮住，我觉得它是还是要搭配另外遮瑕品。但是我觉得基本瑕疵，我觉得它遮的是都还蛮好的。那第3个持妆度的部分呢，只能说这款不愧是主打持妆的粉底，它的持妆效果真的非常的好。像我前阵子大概30度上下高温，甚至更热的天气，它可以维持一整天，就是几乎没有什么脱妆啊，或者是浮粉的问题。它的持妆度真的表现非常的优秀，所以如果你是属于那种真的很容易出油出汗的人呢，你可以尝试看看这款粉底。适合肤质的部分呢，我会建议混合肌到油性肌使用。其实干肌呢，像我自己接下来秋冬我也不会使用它，因为它对我来说毕竟还是太干。那如果你真的很想追求持久妆感的话，我会建议你春夏用，或者是一定要搭配好足够的妆前保湿。你觉得OK， 我足够妆前保湿搭配它，我不会有浮粉或是干燥感觉，那你就可以使用它。那整体来说，这款我觉得它最棒的优点就是它虽然是主打高持久跟高遮瑕，但是它并不会因为这些特点，然后让你上起来妆感是很闷的。就是我觉得它上起来是比我想象中更清爽舒服的，所以这是我觉得它很值得称许的地方。那缺点的部分，我觉得就是它的上妆手法会比较需要斟酌选择一下，因为我有试过不同的上妆手法，我觉得它用指腹跟美妆蛋上妆都没有什么太大问题，但是用刷具会比较难把它刷匀，可能因为它的粉体比较偏干，你如果没有刷好的话，它会有一些刷痕的问题，所以这款如果你要用的话，我会建议用指腹跟美妆蛋来上妆，妆感会比较漂亮。接下来第3款要分享的是设计师粉底霜，然后它的防晒系数有做到 SPF 20，那一样有出6个颜色，我用的是3号。那其实设计师粉底霜啊，算是他们家还蛮早期推出的粉底，它在2007年就出了，所以距离现在已经有10年。然后这个包装是去年才重新推出一个新的包装这样子。那给你们看一下外形的部分，它是粉底霜嘛，所以它做这种罐装，那一样是雾面玻璃瓶身，打开来呢，它会有一个这样子盖子，保鲜。然后使用上它会附一个小挖棒。那这款粉底霜它的特色其实是主打清透水润，就是它虽然是粉底霜，可是它上起来没有很明显霜的感觉，它反而是比较像粉底液那种保湿度，然后它也非常好推开。然后它比较特别的是，它添加了珍珠母贝，所以你在上妆的时候，你会很明显有提亮肤色的效果。而且我很喜欢它上起来那种光泽度是非常精致漂亮，真的是可以用精致来形容。它上起来妆感呢，就是属于丝缎光泽肌，我觉得就是那种很有质感的光泽。那在保湿度的部分呢，基本上保湿度就是这款粉底的强项，它上起来就是那种几乎没有什么粉感，然后滋润度很够，延展性也很好。在第2个遮瑕度的部分呢，我觉得算是中等偏上一点点吧。基本上因为它刚刚我说加了珍珠母贝，它有提亮肤色效果，所以像我自己问题是肤色不均、暗沉这些东西都可以修饰掉。但是如果你是那种比较强的黑眼圈啊、斑
斑点啊、痘疤这些它是没有办法遮住的。那第三个持妆度的部分呢，因为它的服帖效果其实也很好，所以它的持妆度不会到太差。但是因为它毕竟是主打滋润度高，然后光泽强的粉底，所以说如果你是属于 T 字部位容易出油的人呢，你还是要去搭配一些定妆来增加它的持妆力。至于适合肤质的部分呢，我会推荐给干肌到混合偏干的人使用。基本上干肌用它一定不会后悔，因为它的那种光泽度跟保湿度都非常的优秀。那混合肌或者是你稍微会有一点出油肌肤的人呢，我会建议你在秋冬再使用它，或者是你真的很想追求那种光泽妆感的话，你妆前控油一定要做好，然后 T 字部位真的很容易出油的人也要定妆好。它整体来说呢，这款粉底霜我非常喜欢它上起来妆感的精致度，然后它的保湿度也非常的好。然后虽然它是霜状，就是粉底霜的质地，但是它上起来并不会干，然后也不会显纹路。那缺点的部分呢，我觉得就是因为它这种粉底霜的开口做的比较大，然后它这边有个密封盖嘛，如果你没有盖好的话，它粉底很容易从旁边溢出来，所以你知道这个单价比较高，你使用上一定要稍微注意到这个粉底的，就是有没有密合，然后有没有盖好，才不会让它旁边溢的都是到处都是。第四款是最后一款呢，是定制丝光精华气垫粉饼。那它的防晒系数呢是 SPF 23，那我选的色号一样是3号哦。那这款呢，它是 GA 他们家第一款气垫粉饼，然后它又有红丝绒气垫的别称。那外形呢，你一定第一眼就会被它吸引到，它是非常经典的正红色，然后它是整体红黑配色。打开来呢，它一样有镜子、粉扑跟粉蕊，那比较特别的是它粉蕊这旁边有做那种密封胶条，所以你盖起来的时候，它是完全会跟外在空气隔绝的。那粉扑其实是我最喜欢这个气垫的地方，因为它这边有做一个小小的切角，所以在上妆的时候可以更精准的去上到你想要上的细节部位。那其实，在气垫粉饼的这个热潮中啊，Giorgio Armani算是还蛮晚出气垫粉饼的。那我问他说，为什么你们那么晚才出？他们说，因为他们想要了解消费者的需求是什么，然后再来做出一款最完美的气垫。那这款气垫它的特色是主打3大精华，其实它光产品名称就有精华气垫粉饼嘛。那它3大精华分别是保湿精华、色泽精华跟提亮精华。那保湿精华不用多说嘛，它就是希望它有足够的保湿效果。那色泽精华呢，就是它希望它上起来妆感是有点柔焦，然后它可以修饰一些肤色不均跟一些瑕疵。那亮颜精华部分呢，它就是一样添加珍珠母贝，所以可以提亮你的肤色。那这款粉底妆感的发想就跟它的别称一样是红丝绒，那所以它上起来的妆感我觉得算是丝绒微雾光泽，跟刚刚那个完美丝绒水慕斯粉底蛮类似的，可是它刚刚那个比较偏雾面，那这款是更光泽，然后更水润一点点。至于保湿度的部分呢，我觉得它表现的还不错，因为它有添加保湿精华嘛，然后它刚上妆的光泽非常的精致漂亮，我真的超喜欢它刚上妆的那种光泽感。那时间拉长呢，它可能不会像刚上妆那么的亮，但是它会变得有一点点比较有质感，那种爱内含光的那种微雾光感这样子。那第二个遮瑕度的部分呢，我觉得它遮瑕力我会给它中上的分数，因为虽然说那种真的超大瑕疵黑眼圈什么一样遮不掉，但是我很喜欢它遮毛孔的效果，它遮毛孔的效果真的非常的有感。第三个持妆度的部分呢，虽然我没有拍实测影片，但是我有试着上它来上妆，然后一整天不定妆测试它的持妆效果。我觉得它大概一整天下来，就是黑眼圈跟鼻翼两侧会稍微有点掉妆，但是大面积脸颊或者是额头区块，它都维持的整体维持水准都还不错。如果你想看一整天上妆情况的话，我之前去北京的时候有用它上妆一整天，你们可以看一下它整个维持度跟妆感怎么样。适合肤质的部分呢，我会推荐给干性肌到混合肌的人使用。那如你是比较容易出油肌肤的人呢，我不太建议你单用它，我会建议你上完它之后，然后在局部或者是全脸容易出油的地方做定妆，它可以维持比较好的持妆效果。那整体来说呢，这款气垫我觉得它的确就是晚出不是没有它的道理。它晚出虽然已经用过这么多气垫，但是我用了它还是会有惊艳的那种精致的妆感跟很漂亮的光泽度。然后它虽然是气垫，但是它上起来就是没有任何黏腻感，即使不定妆，我觉得也没有黏腻感，这是我很喜欢它的地方。然后缺点的话呢，就是
这款我觉得它在色号上的选择，比起其他的粉底，它的色号真的非常的接近，所以这款气垫我强烈建议你们现场靠柜，因为它可能2号、3号、4号中间的那个差距不会太大，你一定要亲自，最好是可以上脸，才可以知道哪一款色号是最适合你的。然后再来就是要挑的话，就是它的这个粉盒是比较容易沾指纹的。好，以上就是这次跟大家分享 Giorgio Armani 4款热门粉底的评比，然后我最后再帮大家做一个总整理表，然后让大家可以快速的比较这4款粉底特色的差异。那我必须说 Giorgio Armani 他们家不愧是粉底王国，因为他们家粉底不管是哪一款，我用起来我觉得它都有一定妆感的细腻度，然后修饰毛孔的效果也都有一定的水准。然后整体来说啊，就是你用完他们家的底妆，你就会想要用精致2个字来形容他们家的底妆。那真的要我挑一个很致命的缺点，应该就是他们家的单价真的稍微高了一点。但是如果你是想要追求那种比较精致的妆感，或者是你想要追求品牌的那种时尚奢华感的话，我觉得每个女生都值得拥有一瓶他们家的粉底。但是你就是一定要挑适合你的肤质或是你喜欢的妆感。那希望这支影片呢，可以帮助到就是正在寻找他们家底妆，但是不知道该从哪一款下手的人。那如果之后想看什么影片，一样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。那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别忘了帮我按个喜欢，然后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可以点这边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啦，拜拜。